车主对爱车的驾乘体验早就不再是下雨淋不着、大太阳有空调、一脚油门就跑这种初级要求了，而是车要好看，车型设计要给人眼前一亮的感觉，车要好用，实用性一定要突出，车要舒服，空间内饰要让驾乘人员舒适感十足等等。现在越来越多的车主开始将隔音效果列为选车的一项必须条件，窗户紧闭，不能听到外面的噪音，当然外面也不会听到车内的任何声音。隔音效果好，就需要增加噪音材料，将车包裹得更为严实，但随之而来的问题是会增加车的自重，对油耗产生一定影响，同时势必会将车内的空间进行压缩，所以很多中级车在这块的投入积极性就很受影响。目前市场上20万以内的中级车里，隔音效果好的无非也就这几款车。一、东风本田思铂睿。思铂睿从外观到内饰设计走的是运动路线，底盘特别扎实，行驶起来比较稳， 2.4 升的动力配合双离合和传统 AT 的优势，隔音效果也比较理想，声噪在50分贝以内，不足的就是后排空间略显局促。思铂睿的价格在 17.98 万到 26.79 万。二、别克君威。别克君威是别克的一款中高档轿车，君威主要针对中国商界精英设计，这就对君威的降噪、隔音效果提出了严格要求。商务人士的谈话不能受到外界噪音的影响，它的声噪在 46.7 分贝，在中档车中这种隔音效果已经是比较不错的了。三、丰田凯美瑞。丰田凯美瑞的风噪和胎噪处理得很好，发动机在正常行驶情况下听上去也非常安静，价格优势也比较明显，在20万以内的车型中比较占优势。